这球我还能说什么呢？对于约基奇只有膜拜呀！约老师就是 NBA 当世第一人啊！我说这实在话，也不是森林狼弱，是约老师和掘金太强了。约基奇今天爆砍40分、7篮板、13助攻、22中15，最恐怖的是0失误啊！他可是掘金真正的掌控者和组织者，在这样季后赛高对抗的级别之中做到0失误，是什么样的统治力啊？看这个球，你有一种什么样的观感呢？就是约老师仿佛有一个上帝视角，他可以完全掌控每一个人的动向，在球场之上的行为以及动作。你看他脑后长眼，背后传给阿隆戈登暴扣那球，帅不帅？真是大局观太强了，并且他还可以打爆森狼内线，无论是戈贝尔、唐斯里德随便打，内线就是戏耍三塔呀！今天你可别跟我说什么裁判的事了，说森狼内线犯规多呀，他不犯规拦得住约基奇吗？约老师就在这个被授予 MVP 奖杯之夜，证明了自己3届 MVP 当世第一人的能力，真是没话讲。咱们吹完约老师回归比赛那种本身啊，森狼今天输球的第一点就是刚才说的，约老师开无双，谁来了也够呛，确实是厉害。第二点呢，就是今天没有麦克康利，没有康利呢，外线没有组织点，他们的失误比较多，而且呢，爱德华兹被包夹之后，他的运控传和支配球能力并不是特别突出，就显得戈贝尔在内线呢没有饼吃，而且防不住约老师，就显得非常的尴尬，这就凸显出来了一个组织者对一支球队的重要性。你看看对手掘金约老师那个组织，没有组织的球队注定走不了太远，这个事儿搁太阳身上也印证了。今天森林狼在客场也出现了14个失误，利用失误得分，掘金就得了18分啊，而且快攻得分得了16分。掘金队这个比赛逻辑就是，你没有组织点的话，我包夹你华子，考验你华子的运控传能力。那华子果然上来就是3个失误，而且你森林狼内线多，脚步移动速度慢，运动能力没我这么快，所以呢，我就一顿跑，快攻得分得了16分。戈贝尔像一个大拖车一样，进攻一端嘛是个投篮黑洞，还没有人给他做饼，他还吃不了饼。在防守一端呢，又被约老师戏耍，别人打快攻呢，他又跟不上，他就整个一个攻守两端不知道干嘛在场上。你别看他命中率100%，但是数据会骗人。你要真正在场上的观感，戈贝尔今天打的相当尴尬，相当差了。但是这也没办法，戈贝尔就是约老师以及掘金针对的点。再一个 DPOY 防不住 MVP， 这玩意儿也是很正常的事儿。今天的锅不能只给戈贝尔，爱德华兹这锅也得背上。爱德华兹今天前期8中1，最后15中5，以这个命中率，你想赢掘金实在是太困难了。爱德华兹作为森林狼的领袖，今天的表现无疑是不合格的，包括受包夹这个失误率，包括整个的支配球能力还得练，小伙子还是有点嫩。最后总结吧，森林狼终究是一个防守型的球队，在进攻一端的起伏太大了，而季后赛之中，你防守再强，即便强如戈贝尔 DPOY， 也很难抵挡住约基奇和掘金这样的进攻。而反观掘金呢，因为有约老师这个掌控者，这个大局观，包括自己还能攻，非常全能的一个中锋，他的基本盘，尤其在进攻一端是非常的稳健。G3掘金整个把气儿捋顺了之后呢，现在整个的势头完全是在掘金这边了。拿下天王山之后，下一场森林狼回到明尼苏达是他们最后的机会，让我们一起期待一下 G6的明尼苏达森林狼能否完成背水一战，拖入抢七。感谢大家的支持和关注。